古水的无也是一定爱伫的啊！你甲看这个人，毋知影伫创啥？没电刀柄啊，电刀柄啊！安尼毋才对。拢准备好了后，咱就会使出发啊！伊的兴趣就是四界学、四界找。拜，机长。唉，落雨已经落几落工啊！看伊两个规工毋是食就是困，几落工无运动啊！啊无明仔载咱就去行行的吧。若想要去海山堡，物件都爱穿好详细。躲避的牌啊，凉凉的水，地鼓穿起来凉凉的衫，大条巾仔、目镜、饲料，长的牵锁啊，甲重的纸巾。咱差不多是5点起床，外口天光还袂光咧，狗仔高伫爱困。起床，甲因疏疏的叫因起来啊！去食饭啊，起床啊！你饭若创好，因就会走出来啊！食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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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饭。先食饱，也免出去耍，才袂枵巴肚。其实穿这凉凉的衫，一方面是会当互伊较舒适，啊，另外一方面是会当保护因的皮肤。穿好，带伊出去耍啊，好无？穿起来敢若金蕉咧，真古锥。看伊的目睭，搁咧爱困。好啊啦，要带你出去耍，免迄个面啦。这只狗若看到牌啊，伊就会自动跳入去。内面有一条锁啊，爱扣起来。古水的无也是一定爱伫的啊！你甲看这个人，毋知影伫创啥？没电刀柄啊，电刀柄啊！安尼毋才对。拢准备好了后，咱就会使出发啊！咱为台北出发，骑奥多摆去。虽然今仔日无啥物日头，而且看起来伫要落雨啊，啊，毋过久久一摆看到海边仔的风景，心情嘛是袂歹啊。真歹势，中间我无小心咸着啊，啊，毋过无要紧。活头进前，阁会当欣赏海边仔迄水水的风景。结果无偌久，咱就拄着大雨啊！就伫公车站美雨，啊，人要来甲咱救的，乌若搁遮歹，真正是替伊无法。好佳在落一站了后，雨就停啊，紧来去耍哦！爽快的放屎是一定爱的吧？安娜，你要看人咧冲浪无？你甲看，哇，足侪人伫冲浪诶，遐。厉害的，伊的兴趣就是四界学、四界找。是，坐下，我手手，换一只，high five，机长。真正那安尼啦，食煞就歹插人啊！看因两个耍啊足欢喜、足自在的模样，我就感觉带伊出来耍实在够结实的。饲狗的人上介意看到的就是这型的嘛。直接被带去佚佗嘛无问题。多比啊，迄毋好食哦，你食了会歹巴肚哦。伊阿咪迄家己的喙家己切。你哪会爬上来？你伫倒？阿弟啊？尾了阁落大雨啊，只好来等啊。淡薄仔可惜天气无好，啊毋过无要紧，后摆咱才阁来。
感谢我的朋友帮我载到转去台北，因毋免倒我骑车南河。我伫遮，这是我。到厝了后，就穿要洗身躯，看起来是真可怜，啊，毋过袂使，你真垃圾。装转来的衫甲新牌啊，嘛爱洗互清气。身躯洗好，毛嘛吹好，因落去困啊。虽然带狗出去耍有当时阵足忝的，啊，毋过若想到大部分的时间因拢伫等咱，工课做煞，无闲煞，才有时间陪因。因是遮尔啊乖，遮尔可爱。想到遮，我就感觉这一切辛苦无算啥。而且有因的日子，我过了真快乐啊！好好啊困，后摆咱搁去别位所在好好啊耍吧。